史记一，管鲍之交。管仲以武者，颍上人也。少时常与鲍叔牙游，鲍叔知其贤。管仲贫困，常欺鲍叔，鲍叔终善遇之，不以为言。已而鲍叔视其公子小白，管仲视公子纠，即小白立为桓公，公子纠死，管仲求焉。鲍叔遂进管仲，管仲既用，任政于齐。齐桓公已罢，九合诸侯，一匡天下，管仲之谋也。管仲曰：“吾使困时，常与鲍叔鼓，分财力多自与。鲍叔不以我为贪，知我贫也。吾常为鲍叔谋事而更穷困。”鲍叔不以我为愚，知时有利不利也。吾常三事三谏逐于君，鲍叔不以我为不孝，知我不遭时也。吾常三战三走，鲍叔不以我为妾，知我有老母也。公子纠败，少乎死之，吾忧求受辱。鲍叔不以我为无耻，知我不修小节而耻功名不显于天下也。生我者父母，知我者鲍子也。鲍叔既进管仲，以身下之，子孙世禄于齐，有封邑者十余世，常为名大夫。天下不多管仲之贤，而多鲍叔能知人也。选自《管晏列传》。